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蚊竹。我们养殖蚊竹都想要它一年四季常绿，养护不当它就很容易引起叶片发黄，这样的话就会降低它的观赏价值。尤其是在养分方面，养分不足很容易导致这个叶片发黄。那么我们给蚊竹养护的话，怎样才能让它一年四季常绿呢？比如像我这一盆一年都是长得枝繁叶茂，都不会出现发黄的现象。我们平时给它追肥的时候呢，都会使用一些化肥啊，或者是一些营养液给它施用。但是呢，使用化肥多了，这个盆土呢很容易产生板结，因为蚊竹它喜欢疏松透气、利水性好的土壤，这个土壤板结了就违背了蚊竹的生长需求。那么我们给它施用，最好是使用一些农家肥，这个土壤呢就不会引起板结，而且呢我们坚持使用，就能使这个土壤呢越来越疏松，越来越肥沃，就能让你的蚊竹生长的枝繁叶茂，一年常青。可以使用鸡粪或者是羊粪，比如像这种羊粪经过发酵腐熟好的，它不会在盆土里面再次发酵，它可以防止土壤板结，改良土壤的结构。那么这种羊粪呢是非常适于蚊竹使用的。如果野生花友使用的这些农家肥呢，一定要经过发酵腐熟好才可以使用。使用方法呢，我们先把土壤的表层这里把它疏松一下，之后再把这个羊粪把它撒到盆土表面，然后再给它拌一次土，这样的话它就会均匀了。坚持使用就能改善土壤，防止板结。这期就跟大家分享蚊竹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